哎，弟弟，你把火车画得好脏哦，不要画好不好？因为，为什么你要画火车？你想要帮他做造型啊？这样别人才看得到我的。你的火车跟别人不一样，还不会一样，是不是？可是你的火车感觉比较像是被乱涂鸦，比较不像是有造型哎。有。你这个是乱涂鸦火车。嗯，对。还是要请姐姐帮你画，姐姐很会画画哦。我不要。叫姐姐帮你画个米豆子在上面，变成米豆子火车。我不要。那你要变乱画火车？火车有很多种。哎，弟弟，你是？火车种也有那种。啊？蜡笔小新图案也有端木图案很多哎。弟弟啊，你不要画好。你这样火车你就少一台哦，就这一台就变成丑丑火车了哦，好不好？不要画了，好不好？他先把这个后面画完了。唉，怎么办？姐姐，你可不可以叫弟弟停止？不然的话，他火车每一台都这样子脏脏的，丑丑的哦，好不好？给爸爸，把它帮你洗干净。他就是要画啊，姐姐，那没办法了，这台火车没救了。没救了。